超灿烂笑容，我拳击好手吴诗怡开心咬铜牌合照，在三号出战60公斤量级四强赛后，四天后铜牌终于到手，很感动。然后那时候走上颁奖台，就是其实那里才是，就是这个场地才是我想去的地方，然后有点对啊，但是我们由于赛程的关系也比较，就是总之没遇到。能登上颁奖台这一刻真的等很久，当然各种 pose 都得拍到，光比爱心就有不同姿势。因为在上届冬奥止步16强，这一次再重返奥运擂台，可惜在四强赛不敌大陆选手，收获铜牌。但其实就连要咬铜牌非常娇羞，大家都怎么咬？随便咬，哎呀！吴诗怡也在赛后跟其他奖牌得主大玩自拍留念，毕竟这一刻真的很可贵。上台前我也是摸了一下擂台，然后感受一下现场的气氛都非常的好。下一步要继续拼下去，希望四年后能夺回这一次没能拿下的奥运金牌。 TVBS 新闻采访团队法国巴黎的采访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